我的哈勃！埃伯特林格双手合十喊道，他两眼盈满的泪水映照着远方突现的那团耀眼的巨焰。轰鸣声几秒钟后才传过来。本来他与身后这群发出欢呼的天文学和物理学同事们应该在更近的贵宾看台上看发射的，但那个狗娘养的 NASA 官员说他们没资格去那儿了，因为这即将上天的东西已经不属于他们。然后那人转向那群军服笔挺的将军们，像狗似的献媚着，领他们通过岗哨走向看台。林格和同事们只好来到这个远得多的地方，与发射点隔着一个湖泊。这里有一个上世纪就立好的很大的倒计时牌，向公众开放，但现在是深夜，除了科学家们外，看的人也没几个。从这个距离上看，发射的景象很像日出的快镜头。火箭上升后，聚光探照灯并没有跟上，所以巨大的舰体看不太清，只看到那团烈焰。隐藏在夜色中的世界突然在它那壮丽的光芒中显现。本来如墨水般黑乎乎的湖面上荡漾着一片灿烂的金波，仿佛湖水被那烈焰点燃了。他们看着火箭上升，当它穿过薄云时，半个天空都变成了梦幻里才能见到的那种红色。然后它消失在佛罗里达的夜空中，它带来的短暂黎明也被漫长的黑夜所吞噬。哈勃2号空间望远镜是哈勃空间望远镜的第二代，它的直径由后者的 4.27 米扩大到21米，其观测能力提高了50倍，采用了镜片组合技术，把在地面制造的镜片组件在空间轨道上装配成整镜。要把整组镜片送入太空，需进行11次发射，这是最后一次。与此同时，哈勃2号在国际空间站附近的装配已接近完成，2个月后，它就可以把自己的视野指向宇宙深处。你们这群强盗又夺走了一件美好的东西。林格对旁边那位身材高大的男人说，他是在场的人中唯一没有被这景象打动的。这类发射他见得多了，整个过程中他只是靠在倒计时牌上抽烟。乔治·菲兹洛是哈勃2号空间望远镜被征用后的军方代表。由于他大多数时间穿着便服，林格不知道他的军衔，也从没称他为先生。对强盗直呼其名就行了。博士，战时军方有权征用一切民用设施。再说，你们这些人并没有给哈勃2号研磨一块镜片组件，设计一颗螺钉。你们都是些坐享其成的人，要抱怨也轮不到你们。菲兹洛打了个哈欠说，应付这帮书呆子真是件苦差事。可没有我们，它就失去了存在的意义。民用设施，它能看到宇宙的边缘，而你们这些鼠目寸光之辈，只打算用它盯着最近的恒星看。我说过，这是战时，保卫全人类的战争。就算您忘了自己是美国人，
至少还记得自己是人吧？林格哼着点点头，然后又叹息着摇摇头。可是你们希望用哈勃2号看到什么呢？你肯定知道他根本不可能观察到三体行星。菲兹罗叹了口气，唉，现在更糟的是，公众甚至认为哈勃2号能看到三体舰队。哦，很好，林格说，他的脸在夜色中模糊不清，但菲兹罗能感觉到他幸灾乐祸的表情，这像空气中正在充满着某种刺鼻的味道一样使他难受。这味道是风从发射架那边吹过来的。博士，你应该知道这事儿的后果。如果公众对哈勃2号抱有这样的期望，那他们很可能要等到亲眼看见三体舰队的照片后，才真正相信敌人的存在。你认为这很好？你们没有向公众解释过吗？当然解释过，为此开了4次记者招待会。我反复说明，虽然哈勃2号空间望远镜的观察能力是现有的最大望远镜的几10倍，但它绝对不可能看到三体舰队，它们太小了。从太阳系观测宇宙中另一颗恒星的卫星，就像从美国西海岸观察东海岸一盏台灯旁的一只蚊子，而三体舰队只有蚊子腿上的细菌那么大。我把事情说得够清楚了吧？够清楚了，但公众就愿意那么想，我们有什么办法？我在这个位置已经时间不短了，还没看到有哪一项重大的太空计划没被他们想歪的。我早说过，在太空计划方面，军方已经失去了基本的信誉，但他们愿意相信你。他们不是称你为第2个卡尔萨根吗？你那几本宇宙学科普书可赚了不少钱，请出来帮帮忙吧，这是军方的意思，我正式转达了。我们是不是私下里谈的条件？没什么条件，你是在尽一个美国公民地球公民的责任。把分配给我的观测时间再多一些，要求不高，比例提到1/5怎么样？现在的1/8比例已经不错了，谁也不知道以后能不能保证这个比例。菲兹洛挥手指指发射架方向的远方，火箭留下的烟雾正在散开，在夜空中突出脏兮兮的一片，被地面发射架上的灯光一照，像牛仔裤上的奶渍。那股子难闻的味道更重了。火箭首级使用的液氢和液氧燃料应该不会有味道，可能是焰流把发射架下导流槽附近的什么东西给烧了。菲兹洛接着说，我告诉你，这一切肯定会越来越糟的。罗辑感到主席台上倾斜的悬崖向他压下来，一时僵在那里。会场里鸦雀无声，直到他后面低低地响起一个声音：“罗辑博士，请。”他才木然地站起来，
迈着机械的步子向主席台上走去。在这段短短的路上，罗辑仿佛回到了童年，充满了一个孩子的无助感，渴望能拉着谁的手向前走，但没有人向他伸出手来。他走上主席台，站在西恩斯的旁边，转身面向会场，面对着几百双聚集在他身上的目光。投来这目光的那些人，代表着地球上200多个国家的60亿人。以后的会议都有些什么内容，罗辑全然不知。他只知道在站了一会儿后，被人领着走下了主席台，同另外3位面壁者一起坐在了第1排的中央。他在迷茫中错过了宣布面壁计划启动的历史性时刻。不知过了多长时间，会议似乎结束了，人们开始起身散去。坐在罗辑左边的3位面壁者也离开了。一个人，好像是坎特，在他耳边轻声说了句什么，然后也离去了。会场空了，只有秘书长仍站在主席台上，他那娇小的身影在江青的悬崖下与他遥遥相对。罗辑博士，我想您有问题要问。萨伊那轻柔的女声在空旷的会场里回荡，像来自天空般空灵。是不是弄错了？罗辑说，声音同样空灵，感觉不是他自己发出的。萨伊在主席台上远远地笑笑，意思很明白。您认为这可能吗？为什么是我？罗辑又问。这需要您自己找出答案。萨伊回答。我只是个普通人。在这场危机面前，我们都是普通人，但都有自己的责任。没有人预先征求过我的意见，我对这事儿一无所知。萨伊又笑了笑。您的名字叫 Logic。是的。那您就应该能想到，这种使命在被交付前是不可能向要承担它的人征求意见的。我拒绝。罗辑断然地说，并没有细想萨伊上面那句话。可以。这回答来得如此快，几乎与罗辑的话无缝连接，一时间反倒令他不知所措起来。他发呆了几秒钟后说，我放弃面壁者的身份，放弃被授予的所有权利，也不承担你们强加给我的任何责任。可以。简洁的回答仍然紧接着罗辑的话，像蜻蜓点水般轻盈迅捷，
令罗辑刚刚能够思考的大脑又陷入一片空白。那我可以走了吗？罗辑只能问出这几个字。可以，罗辑博士，您可以做任何事情。罗辑转身走去，穿过一排排的空椅子。刚才异常轻松地推掉面壁者的身份和责任，并没有令他感到丝毫的解脱和安慰。现在充斥着他的意识的，只有一种荒诞的不真实感。这一切像一出没有任何逻辑的后现代戏剧。走到会场出口时，罗辑回头看看，萨伊仍站在主席台上看着他，他的身影在那面大悬崖下显得很小，很无助。看到他回头，他对他点头微笑。罗辑转身继续走去，在那个挂在会场出口处的能显示地球自转的傅立叶单摆旁，他遇到了史强和坎特，还有一群身着黑西装的安全保卫人员。他们用询问的目光看着他，但那目光中更多的是罗辑以前从未感受过的敬畏和崇敬。即使之前对他保持着较为自然姿态的史强和坎特，此时也毫无掩饰地把这种表情显露出来。罗辑一言不发，从他们中间径直穿过。他走过空旷的前厅，这里和来时一样，只有黑衣警卫们。同样的，他每走过他们中的一个，那人就在步话机上低声说一句。当罗辑来到会议中心的大门口时，史强和坎特拦住了他。外面可能有危险，需要安全保卫吗？史强问。不需要，走开。罗辑两眼看着前方回答。好的，我们只能照你说的做。史强说着，和坎特让开了路。罗辑出了门。清凉的空气扑面而来，天仍黑着，但灯光很亮，把外面的一切都照得很清晰。特别联大的代表们都已乘车离去。这时，广场上稀疏的人们大多是游客和普通市民。这次历史性会议的新闻还没有发布，所以他们都不认识罗辑。他的出现没有引起任何注意。面壁者罗辑就这样梦游般地走在荒诞的现实中，恍惚中丧失了一切理智的思维能力，不知自己从哪里来，更不知要到哪里去。不知不觉间，他走到了草坪上，来到了一尊雕塑前，无意中扫了一眼，他看到那是一个男人正在用铁锤砸一柄剑，这是前苏联政府送给联合国的礼物，名叫铸剑为犁。但在罗辑现在的印象中，铁锤、强壮的男人和他下面被压弯的剑形成了一个极其有力的构图，使得这个作品充满着暴力的暗示。果然，
罗辑的胸口像被那个男人猛砸了一锤，巨大的冲击力使他仰面倒地，甚至在身体接触草地之前，他已经失去了知觉。但休克的时间并不长，他的意识很快在剧痛和眩晕中部分恢复了。他的眼前全是刺眼的手电光，只得把眼睛闭上。后来光圈从他的眼前移开了，他模糊地看到了上方的一圈人脸，在眩晕和剧痛产生的黑雾中，他认出了其中一个是史强的脸，同时也听到了他的声音：“你需要安全保护吗？我们只能照你说的做。”罗辑无力地点点头，然后一切都是闪电般迅速。他感到自己被抬起，好像是放到了担架上，然后担架被抬起来，他的周围一直紧紧地围着一圈人。他感到自己是处于一个由人的身体构成四壁的窄坑中，由于坑口上方能看到的只有黑色的夜空，他只能从围着他的人们腿部的动作上判断自己是在被抬着走。很快，坑消失了，上方的夜空也消失了，代之以亮着灯的救护车顶板。罗辑感到自己的嘴里有血腥味，他一阵恶心，翻身吐了出来。旁边的人很专业地用一个塑料袋接住他的呕吐物，吐出来的除了血，还有在飞机上吃进去的东西。吐过之后，有人把氧气面罩扣在他的脸上，呼吸顺畅后，他感觉舒服了一些，但胸部的疼痛依旧。他感觉胸前的衣服被撕开了，惊恐地想象着那里的伤口涌出的鲜血，但好像不是那么回事儿。他们没有进行包扎之类的处理，只是把毯子盖到他身上。时间不长，车停了，罗辑被从车里抬出来，向上看到夜空和医院走廊的顶部依次移去，然后看到的是急救室的天花板。CT 扫描仪那道发着红光的长缝从他的上方缓缓移过，这期间医生和护士的脸不时在上方出现，他们在检查和处理他的胸部时弄得他很疼。最后当他的上方是病房的天花板时，一切都安定下来。